接下来看的是在无情的东港嘉义县大拿嘉门连线是来发起的送暖活动。理事长李秀美家族总共集资的150,000来购买的民生物资用品。在咧疫情期间是特别来关心的大拿镇内的中低收入户家庭，佮有着设备银行。在来到现场的20位妈妈志工，嘛真热情协助发放这爱心物资。在咧渐渐派团的防疫期间，这是好给收入户，佮有着设备银行感觉真温暖。母亲在东港嘉义县大拿姊妹连线发起送暖活动，理事长李秀美家族集资150,000，购买民生物资用品，添购了400箱的泡面以及卫生纸发送。啊，今仔日是咱的母亲节吼，我们大龄姐妹连线咱这这姐妹吼，啊，今仔日来做爱心吼，啊，今仔特别来关心咱大拿哈，咱的中低收入户甲边缘户吼，啊，特别吼。由咱管农会吼，啊，甲咱赞助的迄个泡面啊，甲卫生纸吼，啊，要来帮忙遮落去团聚，吼，伊即嘛是疫情啊，希望讲大家当健康，大家当平安。在疫情期间，关注到大拿镇内的中低收入家庭以及边缘户，来到现场的20位志工妈妈热情协助发放，在趁钱无容易的这段时间，互低收入感觉到温暖。最新新闻，蔡明彤大拿地采访报道。旺 TV 行动客服全新登场喽！现在只要下载旺 TV 行动客服 APP， 并登入您的收视户资料，就可以马上查询电子账单、发票及直播频道等行动账单客服服务，让您带着走，一次满足所有需求。旺 TV 行动客服最聪明，请快去下载哦！旺 TV 数位电视。